我是女王泡面。大多数小伙伴都听到过说《红楼梦》写的是江宁织造曹家的事，贾宝玉就是曹家的曹雪芹，幼年经历了大富大贵，后来曹家因为贪污亏空被治罪，曹雪芹沦为了穷光蛋，在贫困潦倒中写下了《红楼梦》，回忆自己的家族经历。虽然这个说法广为流传，甚至写进了语文课本，但实际上主流红学已经不再这么提了，因为这个说法既不符合《红楼梦》的内容，也不符合曹家的经历。不知道大家读完《红楼梦》的时候有没有种感觉，江宁织造这么牛逼？其实《红楼梦》的作者到底是谁，一直有争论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拓展阅读一下 B 站无视红学的文章。这里我们先抛开作者的争论，退一步讲，就算作者是江宁织造曹家的曹雪芹，那贾家就等于曹家吗？曹家的事儿猛一看确实跟《红楼梦》里的贾家有几分相似。贾家有钱，曹家也有钱；贾家有大观园，曹家有随园；贾家接驾，曹家也接驾；贾家被抄，曹家也被抄，等等。相信小伙伴们也看过不少《红楼梦》跟曹家各种对应关系，但实际上曹家从祖上发迹到抄家没落，都跟《红楼梦》的故事有很大差距。《红楼梦》里的贾家是军功起家，五殷之属。100年前，贾琰、贾元兄弟2个在战场上立下汗马功劳，被封为荣国公和宁国公，位列8公，从此开创了贾家基业。《红楼梦》形容是赫赫扬扬，以将百载，钟鸣鼎食的簪缨之族。现实中，曹家祖辈确实也是军功起家，听上去跟《红楼梦》很像，但是曹家军功起家不是在清朝，而是在明朝。根据辽东曹氏宗谱序言记载，曹家祖籍辽阳，明朝初年，曹俊因功封怀远将军，世袭沈阳中尉指挥使，从此开启了曹氏家族。沈阳中尉是现在沈阳抚顺一带的地区，指挥使是当地最高军事长官。曹俊这个怀远将军最初被称为杂号将军，地位较低，在明代是从3品的封号，而贾家被封的是国公、荣国公、宁国公。国公是1品之上的超品爵位，再往上只能封王了。但是在明朝，皇族之外的人生前不能封王，只能等死了以后给个王位缅怀一下。所以明朝大臣生前能够获封的最高爵位也就是国公了。这么说大家可能没有直观的感觉，我们把《红楼梦》里贾家带入到明朝，再跟曹家对比就明白了。贾家是8公之一，对标到明朝，那就是明朝开国6公爵徐达、常遇春、邓玉这种跟朱元璋一起出生入死打天下的功臣。因为明朝只有朱元璋开国的时候才集中封了6个国公，朱元璋之后一直到明朝灭亡，15位明朝皇帝封的国公加起来一共也就20来个，平均一个皇帝封不到2个。《红楼梦》里说8公，放在明朝只能是开国6公爵这种级别了。显然曹俊在明朝远远没有开国6公爵这种地位。另外巧合的是，明朝也有荣国公和宁国公。明朝的荣国公是姚广孝，他是燕王朱棣的谋士，可以说是帮燕王谋得天下的神人。朱棣是朱元璋的儿子，建文帝的叔叔。建文帝登基后致力于打击叔叔们的势力，干翻了好几个叔叔。就是在这个背景下，姚广孝劝朱棣不要坐以待毙，起兵反抗，并且建议朱棣直取南京。朱棣听取了他的计策，带兵奔袭南京，以少量的兵力一举击败了建文帝，抢来了皇位。朱棣登基后，姚广孝又主持迁都的工作，将明朝的首都从南京迁到北京，一手规划了北京的布局。姚广孝还主持了《永乐大典》的编撰。在姚广孝死后，朱棣追赠他为荣国公。至于宁国公，在明朝有2个，一个叫周能，他也是死后被追赠的国公。理由非常简单粗暴直接，他是明宪宗的老爷。另一个宁国公叫魏良卿，理由更简单更粗暴更直接，他是魏忠贤的侄子。显然宁国公们都是裙带关系封的。对比一下曹家，仅仅是地方上的一个军事指挥官，既没有丰功伟绩，也没有裙带关系。这里并不是想贬低曹家，曹家军功起家是事实，值得敬佩，只是跟《红楼梦》里的荣国公、宁国公相比有一定距离。也有人考证说，明宣宁侯安国公壮功相赞里记录，明朝有个安国公曹良臣是曹俊的爹，那曹家祖上不就是国公了？
其实这个资料本身有问题。我们刚才说的辽东曹氏宗谱序言是顺治年间写的，这个赞是200年后一个外姓人在同治年间写的，相隔了几乎整个清朝。也就是说，曹家在清朝创立之初都没有说祖上是国公，200年后大清要完的时候，突然一个外姓人给他们开发了一个爹。这个安国公在明史中都有记录，曹家怎么可能不写族谱里？怎么可能说曹家由曹俊开始的？也许有小伙伴会说，《红楼梦》是小说，非得祖宗什么爵位什么官职就写什么爵位官职吗？在小说里给自己家脸上贴金都不行吗？李世民不还说自己家是李耳的后代吗？李世民可以这样贴金，曹雪芹不太可能，因为曹家这个怀远将军后来投降满清了。天启元年，也就是明朝倒数第2个皇帝穆公皇帝朱由校登基这一年，努尔哈赤带兵攻破了曹家驻守的沈阳。当时沈阳世袭指挥使的是曹熙远，曹熙远在城破被俘后，带着儿子曹振彦一起投降了满清，后来做了正白旗包衣。注意，曹家不是入了正白旗做旗人，而是做了包衣。包衣在满语里是家奴的意思。满人把俘虏的汉人还有犯了罪的满人称为包衣奴才，就是奴隶。虽然包衣们也能做高官，但他们在主人面前没有人身自由，而且是代代为奴。《红楼梦》的批语中有一句形容贾家，积德于今到子孙。如果贾家是曹家，那祖上积德接了个包衣奴才吗？后来李自成攻破北京，崇祯皇帝上吊自尽，清军以为崇祯报仇的借口进入山海关，领兵的正是正白旗旗主多尔衮。曹家刚好是正白旗的包衣，曹真彦在正白旗中做红衣炮队教官，所以曹家跟随多尔衮入关，南征北战。很多《红楼梦》研究喜欢说曹振彦跟着多尔衮立下赫赫战功，成为开国元勋，从龙入关，开启了曹家赫赫扬扬的100年基业。但实际上，曹振彦并没有什么显赫战功。在太宗实录上有一个记载，说莫尔根代清背了多尔衮属下旗鼓牛入张京，曹振彦因有功加半个前程。半个前程是什么呢？根据《东华录》中的记载，半个前程就是大清最低一级的爵位，满语叫托沙拉哈番，汉语叫云骑尉。清朝的爵位分皇族和非皇族，皇族是亲王君王背了被子那一挂，非皇族的爵位从上至下是公爵、侯爵、伯爵、子爵、男爵、轻车都尉、骑都尉、云骑尉、恩骑尉，最后这个恩骑尉是功臣后代们世袭的。清朝封爵都是从云骑尉开始的，所以曹振彦的半个前程的云骑尉是清朝最低一级的爵位。这样的功绩说成赫赫战功就有点勉强，开国元勋就有点过分了。《红楼梦》里贾家的荣国公、宁国公是最高级别的公爵，明朝叫国公，清朝叫一等公。在明清两代，这都是非皇族的大臣能获得的最高爵位。清朝除了开国的时候封了几个汉人的王，比如吴三桂、耿精忠、尚可喜、孔有德、孙可望，除此之外，整个清朝大臣们最高只能封到一等公。清朝封一等公的绝大多数是满人，比如鄂必龙、索尼、鳌拜、傅恒、阿贵、和珅。汉人封一等公的整个清朝只有4个人，年羹尧父子、黄吴、孙世义。年羹尧比较知名，平定西北叛乱，击败罗布藏丹津，深受雍正器重。年羹尧祖上虽然也是包衣，但是年羹尧的爷爷那辈儿摆脱了包衣身份，年羹尧本人是科举进士出身。雍正王朝里演年羹尧是包衣奴才不太准确。另外一个汉人一等公叫黄吴，原是郑成功的部下，率众投降满清，极大的削弱了郑成功的实力。迁界禁海也是黄吴提出来的。黄吴对清朝收复台湾功不可没。最后一个一等公叫孙世义，他在乾隆朝领兵平安南国，平定台湾、贵州等地的叛乱，平定白莲教起义。对比曹家，曹振彦完全没有这个级别的功绩。不要说一等公，一等公后面的2等公、3等公也没混上，甚至公后面的侯伯子男都没混上。曹家半个前程的云骑尉是最低等的爵位，跟一等公相差整个爵位列表。
曹真彦有据可查的是参与镇压大同反清斗争。就是山西有一个人叫江襄叛乱，江襄手握重兵，江襄那个地方是北京的门户，离北京非常近他一反了，带动了整个山西全反。山西反到什么程度呢？山西除了太原和临汾2个地方之外，全部都归江襄管。那么曹振彦是跟着多尔衮一起去的，多尔衮他这个谋略过人，所以他很快把这个平定了。平定以后班师回朝，还朝以后呢，山西大同遭殃了。打完了这一仗，山西大同这个城打开以后，是吧？屠城，一个人都没剩，全部杀光。这还不解恨，把整个的大同城降低5尺。这城不是难打吗？是吧？把这个城墙降下来，上面拆掉5尺。所以大同城从此以后，这个城墙就矮了5尺，再也不准往上建。因为大同居民的抵抗，清军攻破大同后屠城了，杀戮了大同10多万居民。学习大同之后，曹振彦也不是飞黄腾达了，只是被恩准参加科考，考了个贡士，做了个知州，后来升任了大同知府。《红楼梦》里贾家很容易就给贾雨村安排了一个应天府知府，而曹振彦做官也只不过做到大同知府。即便是对曹家最好的康熙，也只不过送了曹振彦一个光禄大夫3品郎中加4级。光禄大夫在清朝是正1品，很多小伙伴一听1品就觉得是大官，实际上光禄大夫是个虚职，荣誉头衔，没有实权，就是皇上褒奖你，给你一个高官的荣誉和待遇，但是没有高官的职权。另外，因为清朝的中央集权制度还有8旗的原因，品级在清朝虚高的很多，完全不能跟隋唐相比。唐朝3品就是宰相了，清朝巡抚就到了2品。很多时候不能看品级，要看实权。比如正1品的光禄大夫远不如正2品的总督，从2品的巡抚。年羹尧做过多地的总督，可以算得上封疆大吏，而曹真彦只是从4品的大统知府。关于光禄大夫，还可以参考一下纳兰明珠。纳兰明珠是康熙朝的重臣，康熙27年，明珠因卷入党争被罢黜，后来康熙念旧情，恢复了他的光禄大夫，但从此之后再没重用他。由此可见，光禄大夫是个名副其实的虚职。曹家和贾家的差距，基本等于罗老师考法考和罗老师考法考的差距。虽然曹家在功绩方面差得很远，但是裙带关系方面还值得说一说。多尔衮死后，郑白旗归了顺治皇帝，曹家也就从王府家奴变成了皇室家奴，进入了内务府，后来做了2浙盐政。盐税是古代朝廷主要的经济来源，所以盐官是个很重要的位置。《红楼梦》中林黛玉的父亲林如海就是盐政，听上去好像跟曹家很像，但实际上林如海和曹家不一样。林如海祖上是侯爵，《红楼梦》里是这样描述林如海当盐政的：今岁盐政点的是林如海，乃是前科的探花，今已升至兰台司大夫，本贯姑苏人士，经钦点出为巡盐御史，到任方1月有余。《红楼梦》中的这段描述是明朝的制度，在明朝，巡盐御史是每年由皇上钦点，皇上每年钦定官员，替国家管理盐务。林如海是被皇上钦点为巡盐御史，而曹家在清朝完全是另一种情况。根据《清实录》中记载，各省盐政、织造、官差皆系内府侍仆，意思是清朝的盐政、织造、官差这样的职务都是内务府里的包衣们做的。包衣原本就是家仆，为主子处理经济生活各类事务。清朝在关外时，就是让包衣们去打理买卖。入主中原做了皇帝之后，包衣们也就跟着提升，成了盐政、织造、官差，继续为主子理财。曹家在清朝能做盐官、做织造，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他们包衣的身份，这跟林如海是不一样的。顺带一提，曹振彦的儿子曹玺曾在内工部任职。《红楼梦》中贾政刚好是工部员外郎，看着相似，但实际上内工部和工部不同。贾政在的工部是朝廷的6部之一，主管国家屯田水利土木工程，而曹玺是在内工部。内工部是内务府下面的部门，内务府是主管皇族事务的，所以内工部顾名思义就是管皇宫里的烧炭修缮，
疏通排水河沟。也可能很多小伙伴听说过曹家跟康熙关系密切，这是因为康熙出生时按满人的规矩，包衣家的夫人要入宫伺候，所以曹玺的夫人孙氏入宫做了康熙的奶妈。这样一来，曹玺的儿子跟康熙就是奶兄弟。《红楼梦》中贾宝玉的奶妈有个儿子李贵儿，李贵儿就是贾宝玉的奶兄。哥已经念到第3本《诗经》，悠悠鹿鸣，荷叶浮萍。人家的奴才跟着主子赚些好体面，可我们这等奴才白陪着挨打受骂的。从此以后体谅见些才好。哥哥，你别委屈，赶明儿啊，我请你。哎呦，我的小祖宗，谁敢忘你请啊？只求你听我一句半句话，那就什么都有了。走吧，走吧，走上学去。走。《红楼梦》里贾母也说过，这些奶子们，一个个仗着奶过哥儿姐儿，远比别人有些体面，他们就生事比别人更可恶，常爱挑唆主子们，护短偏向，我都是经过的。虽然曹家是包衣出身，官职不高，但他们跟康熙关系亲厚。曹寅患了疟疾，康熙立马派人快马加鞭地送去奎宁，还亲自朱批嘱咐如何用药，连写几个万嘱。别人3品官才能给皇帝上书，而他们家5品官就可以给康熙写信打小报告。康熙也让他们当眼线，监视地方的动态。从这一点说，曹家确实比一般的中下层官员厉害。很多《红楼梦》的研究也据此说曹家在清朝地位很高。曹家确实有一定地位，但是跟《红楼梦》中的贾家还是有些距离的。如果说曹家就是贾家，那就等于说曹雪芹把自家投降沦为包衣奴才写成军功起家位列八公，世袭荣国公宁国公，把清朝的包衣严正写成明朝的钦点严正，把内工部写成工部，那贾家还等于曹家吗？如果说曹雪芹是春秋笔法给自己家贴金，那也不是不可能。万一曹雪芹就是头铁，就是要美化自己家呢，是吧？但是曹家的败落跟《红楼梦》也不一样，在很多人印象里，曹家贪污了很多钱，被治罪抄家。可能还有小伙伴看过《雍正王朝》，里面说雍正在西北打仗缺钱，所以抄了曹家，拿抄来的钱打仗去了。实际上这既跟贾家对不上，也跟曹家对不上。《红楼梦》80回后虽然没有了，但是从前面的剧情分析就能知道，绝不是一抄家就完蛋那么简单。详细的可以看这期内容。现实里曹家的败落是在做织造的时候。看《红楼梦》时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和我一样的感觉，就觉得这个织造是个很牛逼的官职，但实际上曹家的织造是江南3大织造，江宁织造、杭州织造、苏州织造其中之一。3大织造负责的不是江南经济，仅仅是给宫廷里提供纺织品。江南3大织造从明代就有，一直是由太监管的。清代一开始也是给太监管，后来才交给了内务府的包衣们。曹寅先被派为苏州织造，3年后改为江宁织造。曹家从此去了南京做江宁织造，一直到抄家。那曹家为什么被抄的呢？可能跟大家印象中的不一样。康熙在位的时候，有人密报说曹家贪污300万两，300万两不是小数目。雍正接位的时候，清朝国库也就700万两。当时康熙没有理会密报，只是私下训诫曹寅，让他补亏空，还经常在奏折上嘱咐他小心小心再小心。后来曹寅死了，在他死后被查出欠银37万两。康熙没有责怪曹家，而是下令让曹家的亲戚李旭帮忙补亏空。2年以后，李旭帮曹家填补上这个窟窿，至此曹家的亏空填上了。在雍正继位的时候，不存在曹寅亏空了，所以一开始雍正并没有责罚或者整治曹家，而且还多次委以重任。后来雍正是因为国库空虚，贪污成风，下令严查全国的亏空。在全国普查的时候，曹家又被查出了亏空。在亏空问题上，雍正跟康熙一样，对曹家是很宽容的，只是让他们还钱而已，并没有抄家。雍正还特别宽限他们3年的时间补上，是留了余地的。曹家对此感激涕零，上奏折说，就算是妻儿饥寒交迫也要还钱。雍正朱批，只要心口相应就是大造化了。雍正不但没有迫害曹家，反而对曹家非常体贴，怕他们不明白自己的苦心，跟老妈子一样，特地在曹家的请安折上写了很长一段话，大意让他们安分守法，
不要乱跑门路托关系，以免被坏人敲诈勒索，就是不让曹家拿钱去瞎贿赂，以免被那些居心叵测的官员骗走钱。还嘱咐说有事就去找怡亲王，怡亲王就是雍正的13弟允祥，他跟雍正关系最密切。雍正说只要曹家安分守己，怡亲王肯定会照顾他们，要是肆意妄为，那谁也救不了。雍正知道曹家喜欢搞官场上的歪风邪气，还特意嘱咐说可能会有人谣传这是朕故意整你们，你们千万不要误会朕，不要瞎揣摩，要是有人拿这些吓唬你们，你们就去问怡亲王，怡亲王最疼你们，朕就把你们交给怡亲王了。雍正苦口婆心地写了一大堆，就是想让曹家安心还钱，不要搞歪门邪道。可以说雍正对曹家仁至义尽，很宽容了。毕竟制造是个出入银钱的差事，背后有很多难说的潜规则，谁上谁都翻车。曹寅自己也说很难很煎熬，想要赶快过去。雍正和康熙一样都知道其中内幕，所以没有逼迫曹家。亏空的事情并没有对曹家形成致命打击。那曹家最后到底怎么翻车的呢？首先是贪污给皇帝带货的钱，清朝皇帝从老家东北挖人参，让大臣们带到江南去卖。曹家是大清皇帝的人参经销商之一，然而他们把皇帝的人参贱卖了，还少交钱。雍正为此下令严查人参的销售。紧接着曹家上报蝗灾的时候，跟雍正收到的其他汇报不一样，为此雍正训斥了曹府，凡是有一点欺隐作用，是你自己寻罪，不与朕相干。雍正4年又冒出了丝绸轻薄案，杭州织造孙家和江宁织造曹家进贡的丝绸又薄又粗，这样不过关。为此雍正罚了2家1年的俸禄。到年底曹府的俸禄还没罚完，雍正穿的石青褂又掉色了。雍正下令彻查怎么回事，问布料是哪家织造供应的，结果查后发现又是江宁曹家供应的布料。雍正又罚了曹府1年的俸禄。接连被罚后，曹府自我反省，突然感悟了。他认为布料走水路运到京城，路上布料会受水汽影响，造成质量问题。曹府为了向雍正表忠心，决定改走陆路，并且亲自押送布料进京。江南3大织造的另外2家，杭州织造、苏州织造也响应了曹府，派了下人跟着曹府一起从陆路运纺织品进京，然后又翻车了。山东巡抚举报说曹府勒索驿站，驿站是负责给往来官员提供食宿和车马的，官员们来往经常勒索驿站，驿站不给钱就虐待马匹，里面弊端很多。曹府路过山东驿站时，故意夺宝马匹，拿了驿站360两2钱。另外2家织造也拿了驿站500多两，比曹府还多。但是那2家只是派下人跟着曹府来的，苏州织造、杭州织造本人没有来，所以这个虚报费用的锅都扣在了曹府头上。驿站官员上报给山东巡抚，山东巡抚就上书把曹府给告了。至此雍正实在忍不了了，革了曹府职。但是雍正并没有严办曹府，雍正在11月24日的上谕中写得很明白，只是要沿路的巡抚去查驿站的账目，看看曹府骗了多少车马费。人们印象里的雍正是个严酷的皇帝，但是从雍正和曹家记录上来看，雍正对曹家真的很宽容了。结果曹府心虚，以为雍正查他们是大祸临头了，开始私下偷偷转移财产。这一下果然验证了雍正的担心，曹家就是爱瞎揣摩，瞎跑门路。这一下彻底激怒雍正，下旨抄曹家。雍正从曹家抄了多少钱没有详细的记录，但是负责抄家的隋赫德上奏的折子里明确写了，雍正把曹家的家产和仆人全部赏给了隋赫德。这从侧面说明了曹家并没有多少钱，如果曹家富可敌国，怎么可能全给了隋赫德？雍正王朝里说抄曹家，拿他们的钱填补国库，支援西北打仗了，是演绎，并不是真的。雍正抄曹家并不是宰肥羊，是因为这家人实在太拉胯了。曹家被抄在大家印象里就是《红楼梦》这样抓的抓，杀的杀，卖的卖，但实际上曹家只是被抄走了家产和仆人，仆人们没有变卖，全部赏给了隋赫德。曹家成员里除了曹府和几个家仆被判了加号，也就是代家示众，其他的曹家成员没有坐牢。雍正只是下令曹家回京，而且在隋赫德汇报抄家情况的奏折里提到了曹家回京后的待遇。
说雍正开恩给曹家留了少量的房屋赡养。雍正总共给曹家留了多少房屋没有记录，不过张书才老先生在整理内务府档案的时候发现，仅曹寅的遗孀，也就是曹寅的妻子，就得到了京城崇文门外算式口的房子17间半，还有家仆3对，也就是6个仆人。就是这个算式口的房子现在被当成了曹雪芹故居。那个代家示众的曹府后来也被雍正赦免了。曹家的曹天佑在抄家后还做到了6品官，所以曹家并不是被抄到家破人亡。不要说家破人亡，就连穷困潦倒都算不上。试问现在有几个人能在北京有17间半的房子，外加6个仆人？虽然对曹家来说可能很伤心，毕竟人家以前是江南大富豪，但是这种悲伤跟《红楼梦》呈现出来的那种血泪迎面的巨大悲怆对不上。贾家最后是家亡人散各奔腾，清风林下鬼吟蛾，白骨如山忘姓氏。而曹家最后不但没死人，还有房有奴仆，曹天佑还做了6品官，是不是就有点离谱？这里还要啰嗦一句，《红楼梦》80回后的原文没有了，我们现在看到的80回后的内容是高鹗陈委员整理的序书。高鹗版里贾家抄家后又鲤鱼打挺复兴了，不符合原著的伏笔，所以87版《红楼梦》拍摄的时候摒弃了高鹗版的结局，有很多专家一起撰写了符合伏笔的家破人亡的结局。但是专家们也发现曹家并没有家破人亡，所以参考了很多李旭家被抄的情况。李旭就是我们刚才说的替曹家还钱的人。李旭祖上原本姓姜，明朝末年清军入关劫掠的时候，姜家死了很多人，李旭的父亲侥幸没死，被清军抓了去当了包衣奴才，后来给一个李姓官员当了养子，才改姓了李。李家也是随着清朝崛起做了官。李旭跟曹家关系密切，李旭的妹妹嫁给了曹寅，所以很多红学研究认为李旭的妹妹就是贾母。李旭因为亏空的问题也被抄家，抄的比曹家要惨，家人被变卖，所以87版里能看到管家林之孝被卖，小红被卖，薛宝钗被卖。虽然李家比曹家惨，曹雪芹有可能写到一半改成李雪芹，把李家的事儿放到自己小说里，但是李旭被抄依然远不如贾家惨烈，李家也没有死到白骨如山忘姓氏的程度。除了李旭流放了2年后死在大圣乌拉之外，李家其他人外加奴仆拢共230个人在苏州变卖。苏州人都知道他们家有奇人，无人敢买，所以后来只能拉回京城卖。回京城的路上，230人里面死了1男1女1幼童。李家被押解到京城后，仆人被变卖，李家人即墨为奴。但是这个过程并不是很严格，因为李旭的儿子李鼎夫妻就偷偷用仆人顶替他们，李鼎的老婆甚至带着3个女儿跑回娘家躲着，被发现后才把他们抓回来。李鼎夫妻这样作死，李家依然受到了照顾，除了几个小妾被送去宫里洗衣服，其他年老的和年幼的都没有派差事。李鼎夫妻最后被安排到了曹家做仆役，那时候曹家还没抄家，李家跟曹家又是亲戚，这很显然是让曹家人照顾李家人。不久后内务府放了一批包衣，李鼎夫妻也在其中，幸运的重获自由。说起来做奴仆确实惨，但是要说血泪迎面家破人亡，那就有点不讲理了。也可能有小伙伴会说，源于生活高于生活不行吗？人家把抄家的悲痛写成白骨如山忘姓氏不行吗？可以，所有作者的作品都来源于他的生活，但是《红楼梦》既然高于曹家的生活，跟曹家差距这么大，那作者要讲的就绝对不是曹家的家长里短。如果我们用曹家的事去解读《红楼梦》，那就完全低估了《红楼梦》。我们应该回归《红楼梦》本身，去看一看到底写了什么。所以现在主流红学渐渐不提曹家的事情了。其实以前很多大佬也发现曹家跟《红楼梦》对不上，但是这些大佬们深受胡适的影响，没有怀疑胡适的理论，反而怀疑曹家的资料有问题，认为曹家隐藏了惊天大秘密。比如有大佬认为曹家知道雍正篡位的底细，所以才被雍正迫害。实际上雍正篡位本身就是谣言，而且资料记录得很清晰，雍正并没有针对迫害曹家，是曹家自己屡屡犯错。还有大佬认为《红楼梦》暗写了9龙夺嫡，就是康熙的几个儿子争皇位。
大佬认为曹家支持八王爷胤仁、九王爷胤堂，所以被雍正记恨。雍正继位后打击报复八王爷和九王爷，治了他们的罪，还一个起名阿七那，一个起名赛斯黑，曹家自然也被连累，被雍正抄家。其实这个说法也站不住脚，如果曹家真是八爷党，雍正完全可以直接搞死曹家。比如那个帮曹家还钱的李旭，他因为亏空被治罪，一开始只是抄家，后来查出他给八王爷送了5个女子，立马被问罪，流放到了大神乌拉，2年后死在那里了。还有大佬提到曹家有一个九王爷的镀金狮子，据此大佬认定雍正抄曹家是因为曹家支持九王爷，但实际上这个镀金狮子是曹家被抄半年后才被发现的，也就是雍正先抄了曹家，把房子和仆人给了随赫德，半年后随赫德才发现九王爷的镀金狮子，上报给雍正。雍正知道后没有治罪曹家，仅仅批示了2个字：销毁，根本不想再理曹家这群大爷了。大佬们的猜测虽然有些疑问，但好歹还是有凭有据，值得思考讨论。很多人完全无视曹家的资料，按照《红楼梦》硬编曹雪芹的生平。另外还要提一下刘心武老师。说到刘心武老师，大家可能都听过刘心武老师研究的结论，说曹家偷偷藏匿了废太子的女儿。这个废太子的女儿就是《红楼梦》里的秦可卿。《红楼梦》是暗写了曹家收留废太子女儿，支持废太子那一派争位。后来曹家入宫的女儿选择效忠皇上，把废太子的女儿报告给了皇上。对应到《红楼梦》里就是贾元春，贾元春出卖了废太子的女儿，才加封贤德妃的。刘心武老师的这个说法缺少资料的支持，最突出的问题就是曹家没有女子入宫，根本不存在那个入宫的贾元春。对刘心武老师猜想的批驳有很多，这里就不一一列举了。刘心武理论的出现其实就是《红楼梦》曹家化的结果。《红楼梦》里很多描述明显有问题，比如秦可卿，她房里有武则天、赵飞燕、杨玉环的东西，死后的葬礼规格异常的高，各路皇亲国戚都来给他送葬，东平王府、南安郡王、西宁郡王、北境郡王。送葬人的名单里还暗含了12生肖，有郑国公牛钦之孙，现袭1等伯牛继宗；李国公柳彪之孙，现袭1等子柳芳；齐国公陈乙之孙，世袭3品威震将军陈瑞文；治国公马奎之孙，世袭3品威远将军马尚；修国公侯明之孙，世袭1等子侯孝康；上国公诰命亡故，其孙时光珠守孝不曾来得。这一切很反常，贾家一个孙媳妇死了，怎么可能让这些王公贵族都来给他送葬？如果曹家是贾家，那更不可能了。就算是曹寅死了，也不可能是这种待遇。《红楼梦》这样写是为什么？如果硬拿曹家去解读《红楼梦》，那结果只能是刘心武老师的勤学了。顺带一说，刘心武老师也发现雍正抄曹家后，曹家并没有家破人亡，跟《红楼梦》对不上，所以刘老师就认为曹家在乾隆朝参与洪熙逆案，又被抄了一次。但史料上记载得很清楚，曹家被雍正抄家后一蹶不振，逐渐退出了历史舞台，没有曹家参与洪熙逆案的记录，也找不到2次抄家的记录。如果说《红楼梦》并不是单纯写的曹家的事，那写的是什么？纯粹是作者架空想象，反常的地方都没有意义吗？其实《红楼梦》反复说过多次，这绝对不是一本单纯的小说，满纸荒唐言，一把辛酸泪，都云作者痴，谁解其中味？显然作者有所指。譬语说能解者方有辛酸泪，你只有知道了作者指的什么，你才会真正体会到作者的一把辛酸泪。譬语还说好知青冢骷髅骨，便是红楼掩面人，作者好苦心思。只有你知道那些埋在坟里的骷髅骨，你才是真正为红楼落泪的人。那《红楼梦》究竟写了什么？下期我们接着聊聊。